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为各位介绍的是 Adobe Connect 音效设定精灵的操作步骤。首先按会议功能表，点选音效设定精灵。音效设定精灵可以帮助我们校正设定在会议室中的音效效果。按下一步。在这个步骤，您可以测试您的音效装置是否正常运作。按播放声音按钮。若您可以听到喇叭或耳机中传出的测试音乐，则代表您的音效输出装置运作正常。按下一步。如果您有多个输入装置，您可以在选单中选择您的麦克风输入装置，点选完成之后按下一步。在这个步骤，您可以测试您的麦克风装置是否正常运作。按下录音，开始对麦克风说话。测试，测试，声音测试。按下停止按钮。再按播放录音按钮。若您可以听到刚刚的录音内容，则代表你的麦克风装置运作正常。按下一步。在这个步骤，会对您的背景噪音值进行设定，按测试安静程度。在这个时候，请停止任何的说话，直到测试完成。按下一步，完成音效设定精灵的设定。